老婆说，男人分3种，有种男人继承了血脉传承，喜欢征服、冒险、拼搏，野心十足，这样的男人喜欢上了钓鱼；还有一种热爱生活，喜欢慢节奏生活，这样的男人喜欢上了养鱼；还有一种心灵洒脱，追求自由自在，对养鱼和钓鱼都不感兴趣。问他比例如何，他说各占1/3。你们觉得对吗？问他我属于哪种，他说我属于是有钓鱼的贼心，奈何没有钓鱼的技术和实力，沉不下心慢节奏养鱼，奈何生活所需，只能养点鱼度日。问他希望我属于哪种，结果希望我是钓鱼的，说是相比较于整天窝在家里，除了打游戏啥的，出去钓鱼，既可以晒晒太阳，呼吸空气，培养了耐心，还锻炼了身体，最主要还知道在干嘛，不用担心出去鬼混，没时间没机会。都听听吧，赶紧艾特和转发那个不让你钓鱼的他。话说我怎么就成了有贼心没实力的？当初就是因为他说不想吃外面的饲料鱼，才决定自己养生态鱼自己吃的。而且我也挺喜欢养鱼的，虽然割草有点累，但是每次喂完草，安安静静的看他们吃草，心灵都是一种享受。不知道各位咋样？我每次喂完草都要静静欣赏他们半小时以上，每次看完都感觉太安逸。不过吃草的鱼长得慢，感觉大部分都2斤左右，有些甚至1斤都不到，所以明年肯定要继续养。为了今年年底鱼塘开塘，方便把这些小鱼到塘，明年继续养。打算把这个荒废了10几年的鱼塘维修下，当然也不全是倒鱼，修好后可以放点小鱼苗下去，养个1年1斤左右，再放到大塘里。用老家这边的话，多养1年的鱼，总归是吃着好点。老粉应该有印象，去年我刚开始的时候就清理了这个鱼塘，当时你们还说这是理想中的梦中情塘，后来因为一些原因，只修了上面一小部分，没想到这1年的时间居然荒成这样子。不过这次有割草机方便多了，去年光清理杂草都清理了我3天，今年这感觉1天就够了。所以科技进步还是带来了生活上的便利。杂草割得差不多，打算开始清理它们了。先把这些竹芽树枝啥的都集中堆到大坝的另外一边，先把鱼塘塘底清理出来。毛毛虫咋啦？什么呀？哦哟，这个东西，不小心被洋辣子给蛰了下，这玩意的酸爽只有蛰过的才知道。话说给你们这样的一个荒塘，上面是片竹林，不过竹林已经被砍得只剩下点新竹了，你们会怎么改造？我打算给那坝堆层土，大坝上面也堆层土，然后修下泄洪槽，应该差不多就可以准备蓄水。今年这天气不知道会不会像去年那样干，那样就蓄不了多少水。没想到这居然还有折耳根，老婆的最爱。这些草先打算把它们集中堆塘中间，堆个3米3。这些草是真的多啊，先简单这样清理下，毕竟等下后面蓄水就全没了。这个排水口荒成这样，都差点忘记它了，都变成这样了，不知道到时候能不能正常使用。说他干，结果居然打雷了，估计是要下雨了。今天就先这样。